本期是两款空调的拆机对比测评视频。在正式开车之前，我给各位做一个承诺，我会用4个月的时间拆遍市面上所有的 1.5P 空调，并且每一次的拆机对比测评视频，我不会做主观的评论，因为那样就有失公允。我会把所有的详细的拆机数据给各位打在屏幕上，做成表格，让大家一目了然。第二，我所有的视频下面承诺不会有任何的链接。下面闲言少叙，我们直接开拆。本期拆机的机型是市面上很少有博主拆的30重工的苍穹和 Daikin 的恒静系列。我们现在开始测评。好，现在的两款机器都已经拆箱了，我们现在来量一下两款机的重量。我们先量内机，我们先量 Daikin 的这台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大金恒静的，它的内机的重量是 10.95 千克，看得到吧？ 10.95 千克。好，我们现在再看一下30的。好，大家看一下这台30的30重工苍穹的，它的内机重量是 11.35 千克。那我们现在再来量一下外机。好，大家现在看一下这台大金的恒静，它的外机重量是 26.95 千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再来量一下30的。哇，这个好重啊！哇，这个30的这个太重了。大家看一下30恒静的这台外机的重量是 32.60 千克。好，称重结束，我们现在开筛。好，现在两款机型我们已经给大家拆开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30的风扇呢，是有这个做了一个锯齿状，这是起一个扰流的作用，会降低一下噪音。大金呢就是普通的风扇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电机，这个电机呢采用是尼德科的，它的最大功率呢是24瓦，最大转速呢是850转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大金这个风扇的电机，它的最大功率呢是43瓦，品牌是大金的。然后它的最大转速是1200转每分钟。我们现在来量一下铜管，大金这个铜管呢是 Phi7 的，7毫米孔径的。然后我们量一下它这个长度，大家基本看到长度是这个73厘米，大金这个铜管的长度是73厘米。然后我们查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一共是24组，48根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30的这个，好，大家看一下30的这个铜管是 Phi8 的，它的这个铜管是8毫米的孔径。对，好，三星这个不是30这个铜管的长度是94厘米，长度要更长一些。然后我们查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是20排40根铜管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压缩机。哇，这个30这个隔音棉有点太厚了，双层隔音棉每层都这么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压缩机，30苍穹呢是用它自己的 RMB5077SBE， 是30自己的产的，它这个冷媒呢是 R32， 然后这是一台直流转子的压缩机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有电子膨胀阀的。这个电子膨胀阀采用的是冈山的，日本冈山的电子膨胀阀，大家看到了吧？好，然后这个电路板设计呢是横板、竖板这种连接式的，然后侧面有一个很大的这个散热片。大金的这个隔音棉也是比较厚的，我们把它拆下来，这也是双层。哇，这个还看不到压缩机的品牌，需要继续拆。但是我们能看到它是有电子膨胀阀的，这个电子膨胀阀是3花的。W16， 我们现在继续拆，看一下压缩机。好，这个侧面呢我们也拆开了，但是大金的压缩机商标是在这面，所以我用手机呢给各位录一下，然后一会儿我录的那个界面呢我会给大家放出来。它采用的是大金的压缩机，然后它的这个冷媒呢是 R32 的。好，外机拆机部分已经结束了，我们现在来拆开内机。好，
两款空调的内机呢已经完全打开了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内机的配置。我们先来量一下这个蒸发器的长度。好，大金的蒸发器的长度是67厘米，30的蒸发器的长度是75厘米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蒸发器管径的粗细。大金这个蒸发器的管径有2种，这一种是 Phi7 的7毫米管径，这种呢是 Phi5 的5毫米的管径。我们现在查一下，好，我们刚才查了一圈，7毫米的管是有8根，5毫米的管是有36根，合计一共是44根。我们现在来量一下30的。30的这个管径呢，就是比较简单了，大家看一下，都是 Phi7 的7毫米的。我们刚才查了一下，30的一共是有18组，36根，7毫米的。我们现在看一下步进电机。30的步进电机呢是有2个，一个控制左右扫风的，一个控制上下扫风的，都是12伏直流的，变频的，品牌是欧凯的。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这个大金的也是12伏的变频电机。也是有2个，这里面有一个，然后在这个位置还有一个，是它采用的是尼德科的电机。好，本期的拆机测评呢就到这里已经结束了，详细的拆机数据我会给各位打在公屏上，以表格的形式。还是那句话，只拆机不带货，做专业的测评。大家还想看哪些空调的对比测评，可以打在评论区，点赞多的我优先给大家拆机。我是家电圈库里，只分享关于家电的干货。